主人的自以为是导致狗狗去了天堂，从此和主人永不相见。养狗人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，关键时刻能救狗命。当狗狗突然出现呼吸急促、倒吸气、咔咔咔的咳，嗓子像被鱼刺卡住了一样，想吐又吐不出来，严重的没有精神，不想吃饭。主人不要认为狗狗只是感冒了，不用管它，这样会要狗命的。这是狗狗窝咳了，是一种传染性很强的呼吸道疾病。这种情况去宠物医院起码大几千。今天分享一招，在家就可以搞好。怕记不住的点赞收藏好，以免用的时候就找不到了。我们可以用2毫升毒液清给狗狗灌服，当天灌当天就有效果，连灌3天就好了。这个方法已经救了很多狗狗。平时健康狗狗每周灌2天，还可以提前防备。左下角链接就能下单，提前给狗狗备上。